最新的特斯拉女车主专属锁车音效80多个，一定有你想要的。上次呢，我分享了特斯拉锁车音效 1.0 版本，收集了将近500多个锁车音效，同时呢，也分享了教大家如何无需电脑用手机就可以直接换音效的一个办法。如果你还不知道，可以翻翻我之前的视频去看一下。那这期呢，我收集了车友群的里边的建议，专门整理了一期女车主专用的锁车音效的一个集合。我就不废话其他的了，直接上案例。如果觉得不错，希望各位姐姐多多点赞关注，3连支持，我一定会未来给大家更新更多的资源。那这期的音效呢，主要包含的内容是《甄嬛传》、超级玛丽、大小姐驾到、蛋仔派对、哆啦 A 梦、公主请上车、蜡笔小新、皮卡丘、王子请上车，以及一些以女生口音播放的音效，比如芭芭拉呀、钢铁音效啊、姐这不是老年机、来老弟，以及女生哨兵模式的一个声音。那接下来呢，就给大家陆续播放一些案例。第一个，《甄嬛传》里一些贵妃娘娘们的音效。第二个，大小姐驾到。大小姐驾到，偷偷闪开。第三个，公主请上车。公主请上车。公主请上车。第四个，王子请上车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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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五个，哆啦 A 梦。第六个，超级玛丽。第七个，蜡笔小新。你别走，我没电了，给我充电再走。第八个，皮卡丘。接下来呢，是一些有趣的女生音效的案例。全天下大力摩托，請勿靠近車門。主人你好，你也是本小姐的粉丝吗？主人请慢走，美好的一天从晴天开始。马上见。现在还想和你再待一会儿，别着急走呀。稍等5分2分鐘，請勿靠近車輛。好了，这期呢就这么多，主要是给大家分享一些有用的干货资源。这次我更新资源包为 2.0 版本，不仅包含过去的500多个音效，还有这80多个女车主音效。同时呢，我也为老粉丝单独上传了一份这80多个音效的一个压缩包。这样的话，大家就可以不用重新下载之前的500多个，只要下载这80多个就可以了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先3连点赞关注，然后到粉丝群里面去取就可以了。因为是辛苦收集整理的，所以仅限粉丝啊。我呢也会未来陆续整理分享更多好玩的资源给大家。你如果有想要的音效，也可以在群里和评论区里面留言。我们评论区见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特斯拉和电车的动态和知识。我们下期见。